聊聊爱情观。小白老师有没有什么性癖好？小公主。那小白老师对于这个想法，你要有自己的身体自主权。下面的长度与宽度。你现在单身吗？Hello， 大家好，我是雅各。今天这一集呢，特别找了两位嘉宾，就是要来陪我聊聊爱情观。找到的第一位就是我们的小白老师，这个就是小白老师的男朋友。Hello， 大家好，我是阳光。我觉得这次给你好了，你要不要先聊第一点？我觉得在问问题之前呢，我们要来喝点酒，因为我知道你是属于那种喝酒之后才会很需要热络起来的人。今天特别感谢 Safari Club 提供我们就是酒饮。你喝的是星巴乐园，它不会很甜，我觉得很蛮顺口的。小白老师很凉。好，那就是老师就是要简明扼要告诉学生，等一下就是边喝酒的过程中边来问问题。第一个问题呢，要问的就是小白老师选择伴侣的条件是什么？长得帅，需要一些兴趣啊，或者是未来的生涯有一些共同的目标。嗯，我记得你不是都喜欢长得高的吗？他很高，这个问题不要让我。那这张阳光呢？怎么看上？我们那时候去四天三夜，我们去马家明，他让我觉得很舒服。舒服的点是说话很舒服，关心你很舒服，然后整个对话，因为他是一个很慢吞调，走久了之后一定会对对方的身体越来越无感，然后蛮多人就会走向开放式。那小白老师对于这个想法是如何？现在可能就很无感了。对另外一半不是无感，而是他就平时工作很容易累。我本来就是那种性跟爱很分离的那种，如果有所连结的话，就是一种权力关系，用爱去控制他的身体，或者是用性去控制他的爱，所以我就觉得应该是要有些自己的自主。我会讲得太沉？不会，但我不知道你的公分。不会，我听到蛮多不一样他的想法。他是一个你问他，他不见得会回答他真心话给你。有一些地方其实我是蛮认同的，就比如说你要有自己的身体自主权，一直让我觉得开放式关系有一些人他很容易有性之后他会产生爱。小白老师有什么生活的坏习惯吗？除了迟到之外，就是小白老师可能在大家的面前或者在 IG 上面的形象是一个很好的、很阳光、很正面。对。可他每天起床的时候，他会这样。这起床气啊！而且他会在他爸爸面前你会在你爸爸旁边这样子。我觉得小白老师真的是老天给我一个很棒的对象，很棒的挑战。就是在这边，我也想跟大家分享一件事情，就是最近可能很多人都会在 IG 上面说，包括你也有问说，哎，你现在是跟谁交往啊？对不对？他问我了。对，我知道你有问他，我都会回答一个答案，就是，对我还是跟小白在一起，因为我们都想要努力看看。经过两个月之后，我像现在私底下都会对我叫小公主，小公主，小公主，老鼠，老鼠。我是一个对朋友跟对另外一半都是同样的样子，但小白老师是对朋友非常非常非常 nice， 非常非常对好，但他对另外一半，他就会变成我的小公主。我有听说他跟别人在一起之后，他会变得很任性。听谁说？说出来。说出来，老鼠。他曾经有做过一件事情，其实我一直放在心里面，然后我觉得有点，我自己一开始觉得有点难过。可能在 Seven 会一直付钱，因为我是金牛座，我是一个很公平。然后有一天他就突然讲了一句话，他说：“你什么都会，好像我只能做这件事。”就是有一点心里有揪了一下。小白老师一开始他一直觉得他配不上，在我们还没有要交往之前，他有说过这句话。为什么？他其实蛮没有自信的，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你可能某一任，我们不要乱 Q 人好不好？我就有跟他说，我说那都是过去。是养柯基男人吗？为什么？卡掉。喝啦，我喝完喽，我喝完了。我没有放。干杯哦。所以后面开始，其实我在做很多东西的时候，他就会有点好奇。我们一直在磨合，一直在调整。可是后面就会发现，他愿意在你的面前展现他像小王子、小公主这一面，就代表他真的很做他自己。其实我也要替他讲一下话，因为我也是属于那一种在朋友和情人面前会比较个性不一样的。因为有时候你真的是比较保护自己，或比较没自信，然后你在另外一半之后，你才可以比较展露自己的性格，或者说比较能做自己，让对方知道说，哎，其实你有一些坏习惯啦，是不可以让别人知道的。他已经认同你这个人了，然后愿意展露他这样子。
我们要做下一集。等问你，没有，观众都已经快睡着了，觉得说啊，想要听一些辛辣一点的。小白老师有没有什么性癖好？好，或者说你觉得一周要做爱几次？我想听他讲。他非常不爱穿衣服，非常不爱。就算今天跟不熟的人住，或有男有女的，他睡觉都是裸体。然后就是去厕所洗澡，上厕所的时候他就会经过女生，经过别人，都是全裸。然后一开始我真的是没有办法接受。所以比如说我现在这样子坐着哦，他会直接在这个地方，他会叫换裤子。那你今天有穿？只是有我穿，我有穿。你有穿？他真的有穿，因为我都知道他因为问我有没有穿内裤啊。你很不害臊哎。就不想要穿衣服啊，尤其离开台北就不想穿。岛外。所以如果你们在台北以外的地方都有机会看到小白老师全裸的状态走在路上。有啊，全裸的状态走在路上过，喝醉的时候，然后别人一直帮我穿围裙，我一直脱。哦，他有一个性癖好，我想到了。好。他就是会在我弄手机，然后他也是很正常的情况之下，也不知道为什么突然他就把他的头，然后就塞到我的下面这样，然后在那边磨蹭，就在蹭啊，一边蹭一边闻。对，另外一半才会这样吗？对，所以那你这样子有觉得说一周做爱几次，或者说怎样之类的，一周发泄几次？我觉得真的随年纪来说有，他真的有差。他的差不是他没有办法，而是他必须要有另外一半去。让他有感觉，让他有感觉，微微微微 M， 微微 M， 应该是说他喜欢有一点点强迫的感觉，被踩，没到那么多，可能就是被压、被掐。那这几个问题问完之后呢，我其实还准备了一个小活动要给你们，就是一个默契的考验。第一次约会的地点在哪里？天啊，算第一次约会吗？那算第一次吗？怦然心跳的感觉是在哪里？三、二、一。你这么没默契？对啊，一直都很没默契的。好了，小白老师的答案是加冕。为什么你觉得这是第一个约会？你刚刚说怦然心动，对我来说的确是。对我来说，可以看答案了吗？可以啊，它是金山。金山。那时候我们是去露营。哦。对，第一次小白跟我告白的时候。真的假的？你是怎么告白？我永远都记得这一天是2月3号。然后隔两天是小白生日，是2月5号。他那个时候其实有打给他一个朋友，也喜欢我。害羞。然后他就打给他说：“我能不能喜欢上你？”我就突然意识到，我就说：“你不会要我2月5号我们在一起吗？”他就说：“对。”就是第一次，我很惊讶他是这么认真的喜欢我，然后我要交往。哇，你好纯情哦！是不是？我都不知道哎。那第二个哦，蛮害羞的哦。第一次爱爱的地点，好，我们完了，我觉得我会被写错。来，我们一二三一起翻哦。好，一二三，他是写肯定啊，那一样，那就对，一样的地方。对，那需要形容一下当天就很醉。他天有喝很醉吗？有啊，醉吗？他有醉啊，他有吐啊，而且那时候还蛮冷的。哦，就这样子一发不可收拾。很自然，我不，没有，我觉得他很不自然。下一集我们通常哦，就是要发生这种事情的时候，我们可能就是不会告知对方，我们可能回来了，然后可能怎么样，刚刚慢慢经历的状况。就前阵我们不是去绿岛玩吗？他会直接说晚上要聊，这么直接。可是我没有带那个 PY 哦，然后就直接跟朋友们说，等一下我们去 Seven 买的。然后朋友们这样看着我们讲，我很惊讶，因为。有人会告诉你说我们今天要这样子，然后干嘛干嘛这样？不会。对啊，我也不会。可是我觉得好像发生在他身上不意外。然后那时候回去的时候大概才6:30，他就跟我说6:30要不要？我说太早了。算对了，对吧？我们还可以只是换个比较晚哦，换个主题吗？互为对方的第几任？不是，我怕他不想露出就是你写的答案。有可能。你好贴心哦。我会帮忙挡。你好贴心哦。雅各，你知道为什么来上你节目吗？为什么？我认真说，来，我在等你讲好话，要不然我真的不会随便，就是在出柜之后少讨论这个话题。就是你不太会去真的挖人家东西，但是你会引导式让对方愿意讲出来，然后没有优质。你现在单身吗？没有。来，一二三，那个小白老师是阳光的第三任吗？对，那你是第二任。他没有梦的少，因为我觉得
觉得真的是，就是只要放感情，就是女人啊。对啊，陈三可以。陈三，陈三就变六嘞，六哎。我真的不太会谈恋爱，因为我交往的次数很少。我第一任在一起12年嘛，第二任认识不到12个小时，在一起1年4个月，都是蛮长的时间。然后他说第三任，前一个科技也有那么长吗？15年了。记得你之前有。我们可以卡了，这可以说吗？我们可以卡，这可以说，这可以说吧？那可以卡了，这个就放过你啦。第二个呢，开始辛辣喽。对方下面的长度与宽度是多少多少？你要认真写哦。这一题我们这阵子才讨论过哦。好了好了，好，你们先给对方看，我们再给荧幕看。好，好，你们先给对方。那他有写对吗？差不多了。他没有写对。其实这长度非常 OK 啊，那你呢？今天不是问我，那我们要拍下一集？没有，大家要下一集吗？你在后面这个敲啊，好啦，可以啦。好，第三个，对方喜欢的床上姿势，一二三，三，差不多啊，我应该有对吧 ？OK 啊，那我有对吗？嗯。哦，所以你喜欢面对面的。对啊，面对面比较有感觉。他躺下自己动，怎么动？他可以哦，他那舞蹈底子很深。啊，好，对他答错两题，对他先答错一题，因为我们就是如果输的人呢，除了要把酒喝完之外，还要背对方做10下深蹲。好了，那今天这一集就是爱情观的分享呢，就到这边。除了刚刚雅克前面讲的之外呢，我还想要补充一点点的地方，就是请不要把你的上一任带到你下一任来，这件事情真的非常重要，因为这个东西会对下一任非常非常的不公平。每一个人都是重新的开始，每一次的磨合，它都是不同的性格，在这一段的感情里面都不一定，因为这是每一个人的感情都要去磨合的。除了阴影外，要把上一任就是让你学会的事情，一些优点，就是带到下一个来，对，带到下一个来。哇，你们要这样吗？你们还好啦，他平常就这样。那我也要来咯。你要来干嘛？好啦，我反而比他更大胆在路上。今天也就特别感谢，就是 Submarine Club 提供的酒之外呢，也特别感谢小白老师和阳光，就是来上我的节目。如果喜欢的话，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那我们明天下次见，拜拜。然后我想要就是也想要被背，所以等一下就是五下是背我。好，来哦。来，你身重很重。来，一，这样很多吗？二，有，可以。三，他说他自己6364，你觉得你这样背完，你觉得他是几公斤？你可以抱我。我也想要大一下，我也想要大一下小公主。没办法，我要公主抱。我觉得需要扶一下，这腰不要动。我不要。好，来，一，我觉得我超多力啊。你先放在，我们试试看。平了，怎么样？平时试一下都是他输，然后我现在大家可以看看六下，多了太多了，出场，啊，太闪了啦！好了，那也就是希望大家就是可以祝福他们，我也就是呈现祝福的。我也希望大家真的可以上来雅克的节目，分享每个人不一样的爱情观给不一样的人。下次见，拜拜。是，而且我们曾经还。因为这个我们还有对量过，是拿尺吗？没有，我们就直接就做互互。啊，我懂。对，然后他比较长。哦，对，我是比较长一点，自己写。你们确定可以播？我不打马赛克。我们不。